觉得为什么我会投侯友宜？大家说他是很私心，说以前韩国瑜怎么样，我倒不觉得说他没有帮韩国瑜讲话，他是私心。No， 我觉得他那个时候是自保。好，钟文，请讲话。来，我觉得侯友宜没有办法取得我的信任。目前的话，我会选择柯文哲。如果国民党加柯文哲啊，基本上啊，至少是可以成个团队的。但差别是什么？阿呆，你有没有听钟坤讲？反正柯文哲现在厉害嘛，他这个群众的魅力跟效果大。我知道，这就是我不同意的嘛。现在只能说，我们的用意就是你要下架民进党，柯文哲也是执意要这样子选。我告诉你。还是民进党赢。我问一下阿呆一个问题好不好？好，我说那为什么你坚持国民党要当政的呢？如果他的民调就是只有十几趴、二十趴，为什么国民党一定要当政的？他人多呀，他人多，他可以有他的。两位恐怕我要打断了啊！我可以这么说了。讲句良心话，台湾的所有的政治人物没有一个叫做政治人物啊！你说民进党、国民党。都是为了自己的利益啊，有几个真的是为了老百姓？那这么讲的话，那大家就不要选啦、啊。没有一个政治家真的会为老百姓的。那在这个前提之下呢？好，你叫我们要选举，我们老百姓要选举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那要不然的话呢？大家这些政治人物都不像话，台湾不用什么选举啦。那我问你，那你如果这三个郭柯侯，那该怎么办呢？我觉得为什么我会投侯友宜？我觉得侯友宜，你看看以前之前他不甩这些国民党的，这些都是狗咬狗，但骂来骂去。你看侯友宜，他就是自己为重，大家说他是很私心，说以前韩国瑜怎么样？我倒不觉得说他没有帮韩国瑜讲话，他是私心。No， 我觉得他那个时候是自保，他那个时候台北市长说。他没有帮忙侯友宜，因为你想想看，民进党都一直挤国民党的嘛，所有的其他的县市的也是，那只有他那个侯友宜，你看他们都没有骂他，而且侯友宜做事情，我觉得他很公正，他也是有理，他不会说跟你妈扯烂屋这些的，这是我的意见呐、啊，这是我对侯友宜的感觉，我是投他的。我现在一边念一些留言啊，那刚刚也请阿呆，是他在。注意他的前提啊，他也骂说这些都是些烂政党、烂政客。那相对之后，他认为他在讲侯友宜有哪些优点。那刚刚有位这个钟坤啊，你到底还有要不要讲话？听到有没有人进来？钟坤有听到吗？有啦，有听到钟坤的声音呢、啊。好，钟坤请讲话，来。好，我是一个算浅绿的选民啦、啊。那个2018年之前是支持民进党。然后2018年那一次，我就看破民进党，真的是那三年就已经受不了了。那我是希望说，就是再也可以团结一点。我觉得蓝的也好，白的也好，我觉得不需要去这样子一直互相攻击。但是钟坤，就说其实我看你的发言内容跟阿呆一开始是差不多，希望大家能够集合集中力量，让民进党下架。如果到最后我问你，不得已。没有一个人要退，你现在你会选择谁？钟坤，我目前的话我会选择柯文哲啊。哦，理由呢？我现在很讨厌民进党，因为我觉得他背叛了以前当初答应我们的东西。是，我觉得侯友宜没有办法取得我的信任啊。以前我对他的印象还不错，但是我从看过他政大跟台大的那两场演讲之后，我就发现他以前是被包装起来的。那柯文哲如果说他今天当选，当然，我觉得台湾的话，可能他会被蓝绿攻击。但是我觉得有一个优点，就是他如果当选的话，他一定没人了，一定就是要跟那个国民党合作，因为民进党不可能跟他合作啊。那如果说这样的话，国民党跟民众党可以取得过半哦，然后他可以用国民党的人才，然后一起去执政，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出路。这是我的看法。我可不可以跟你对话一下，钟坤？我会阿戴，我叫你跟他对话。我也很想问一下钟坤。那目前侯跟柯两个，为什么你侯大家认为说比较实在，那你为什么信任不了他呢？啊，我可以讲了。行，请说。啊，我觉得你不会讲话跟你的空洞那是两码的事情。他不是不会讲话，侯友宜他之前接受采访还是说他专访，我有看过。他如果讲到他以前的事迹的话，他讲的可顺的嘞。他其实是很会讲话的人，只是说。
当他要讲到国政这部分的时候，我只是说他真的没有准备。而、啊、你说柯文哲的话，我觉得当然每个人都有他的缺点，我觉得他的缺点就是他话讲太快，而且他常常思考太跳跃，所以说他话没有讲清楚。像现在很多蓝营的人攻击说，哎啊，他要跟最大党组合、哦、所以说他之后的话就是要跟民进党，我觉得这不是他的原因，我也不同意啊。如果今天再有力量好，今天大家团结、哦、然后国民党我觉得这次在反民进党的氛围下，我觉得区域我也选得不错，然后再加上那个民众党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民进党不会是过半、嗯、我觉得这一点我有信心。不，阿呆，阿呆你不要太快，来，现在该你跟他对。该我了哈，阿呆哈，中哥，我是这么觉得了哈，我们也大家是讲我们的意见。你说侯友宜不值得信任吗？我倒不觉得，你只能说你比较不信任国民党。但是呢，问题是现在我们这种政治形态之下呢，你不得不就是党与党之间呢、啊。那你现在说？哦，那个柯P那边没有错，我当初也很讨厌柯P，可是呢，后来我也慢慢喜欢他，因为他有一些那种好像的脱腿的，但是呢，他有时候也是讲得很直，很得到人心。问题是，他现在他的整个 team， 我不觉得他能够值得，他可以有当总统的那种资格了，因为他的团队不行嘛，你懂吗？那这样不行之下呢，他只能跟国民党合作。那跟国民党合作，国民党至少人多啊。你觉得说不信赖国民党？问题是国民党已经失去前阵这么多年了。我相信现在很多新的他就不一样。你说像这些新的这些立法委员，他就是表现的跟以前的老的立法委员就不一样了、啊。我同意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你们两个刚刚有个共识，也有个差异。有个共识就是说，如果国民党加柯文哲啊。哎，基本上啊，事实上是可以成个团队的，是可以成一个的啊。未来台湾交给他们 ，OK 的。但差别是什么？阿呆，你有没有听中坤讲？中坤就是说，反正柯文哲现在厉害嘛，他这个群众的魅力跟效果大。我知道，这就是我不同意的嘛。听我讲，但你要听，因为你不同意，就是说他在想什么？如果他拿到了这个政权，他也知道人才不足。他一定会用国民党的人才嘛？他是要我来当主，我来用国民党。那你的想法是相反，所以你也知道两个互补会很好。那你希望柯文哲先让、先蹲低、先接受国民党的领导，在里面做事，然后再从整体起整合起来。你们各有的想法，你们还是在这一点不让嘛？啊，就是说，就我你看到这个共同，但是有差异。郑老师，我说一句啊，我是觉得说国民党把自己百年大党的实力看得太高了啦。你看看现在的民调，国民党其实也没有30%哎，20几%，其实跟民众党还有那个民进党比起来的话，也没有差多少。然后再来说以地方组织来讲，我自己觉得啦，在没有党产的时候，其实这些能力就薄弱很多了。以前有党产的时候，当然下面的那些人需要靠你。然后大家会乖一点。现在的话，地方党部都要自筹基金的，讲白一点，现在的主席为什么那么难当，就是这样子、就是。说那是啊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柯P更没有钱啊，更不行啊。他不要急啊，他不要急。他现在在讲国民党的弱点，就是说你国民党现在江河日下，也没有当年的那个家大业大，那你这个很多这个民调啊，已经告诉你们起不来。那柯文哲未来是看好的。所以他的意思就是我的语言了哈，继续竞争下去，柯文哲终究会持续领先，国民党是爬不起来的。那么最后反映在民调跟投票的选举行为上，继续竞争下去，国民党如果不让，就算不合，现在双方不合作，他认为柯文哲会胜出的啊，是他的盘算。我不觉得他会胜出。如果说今天国民党真的不让的话，我觉得。国民党跟民众党都不会赢，除非说是很好。我跟你说，这些大家讲的我都同意，这个大家听我讲完嘛，听我讲完嘛。所以我的意思是说，除非今天柯文哲他的民调掉到剩下10几%，甚至10%好了，哦，哪一天查出来说哦他外面有养小三哦，然后掉到10%，那才有可能说今天气饱，大家气饱到国民党那边。不然的话，我觉得以民众党的支持者来讲的话，我观察啦，我觉得不管他赢不赢。那20%不会动的，是，
我觉得你这个分析是很实在的，就是说就算柯文哲两这个到时候两败俱伤，蓝白都没有选上总统，那柯文哲跟他目前的地盘跟资源来讲，他总体民众党还是壮大，还是成长，所以他会坚持到底，他不会让就是阿呆那个先说，哎，你暂时委屈，先跟国民党合作。从柯文哲盘算，这个是不可能实现的。阿呆，请你面对刚刚钟坤，你不要针对钟坤，他是很理性在分析，我觉得他讲什么？哎，我也是很理性的，我就跟你讲，钟坤讲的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大家都晓得，问题是没有更好的那个献策了，现在只能说我们的用意就是你要下架民进党，你如果柯文哲也是一直执意要这样子选，就说你觉得你是第二的话，我坦白跟你讲，你就是傻卡都，我告诉你还是民进党赢，你不可能，柯文哲也不会，国民党也不会，那就是等于我们大家想要的下架民进党就等于白搭了嘛，就没有必要谈这个问题的，你要下架民进党不可能的。我问一下阿呆一个问题好不好？好，我说那为什么你坚持国民党要当政的呢？如果他的民调就是只有10几%、20%，为什么国民党一定要当政的？他人多呀，他人多，他可以有他的 team 比你柯文哲的 team 好啊。那问题是你如果说你柯文哲当政的时候，如果说好你用些国民党的，你能够保证柯文哲他不会用点民进党的吗？他自己说有要用些政党的，当然了，也许有人会说柯文哲那个嘴巴就是关不住的，他随便讲一讲，可是你也不知道是不是会啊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这个不就是乱了吗？怎么可能呢？现在台湾的政治，就是你选哪一党的总统，那就是民进党的总统，或者国民党当成国民党的总统，没有一个叫做台湾的总统。你想想看，现在的总统没台湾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你选上的总统不是老百姓的大家的台湾的总统，是政党的总统而已？对啊，阿呆，你刚才讲的是自己矛盾嘞。你刚才后面讲说，觉得为什么选上两党的总统都是当政党的总统，不是做全民总统，就是你这种想法啊。因为你觉得说啊，如果国民党选上了，他的人才多，所以他就可以执政，他可以用得很好。我们不要用民进党的。可是，在我的想法，我觉得民进党当然这几年做得很烂，但你要承认，民进党也有他的人才啊。如果今天组成联合政府，好，主要是国民党下去那个拿行政院长也好，然后有一些人才民进党的，我们不能吸纳吗？一定要就要说哦，大家蓝绿两党这样厮杀，我当了总统这四年就我来吃香喝辣啊，然后你们就滚。现在民进党就是这样子啊，就是让人民讨厌。你像以前马英九的时候就是这样子，他也会用民进党 啊，结果呢他输了啊。两位恐怕我要打断了啊，今天钟坤跟阿泰的对话都蛮聚焦的，而且都讲话都很有看法，都很有见地，所以我建议两位是不是就先停止到目前的对话，你们可以接受吗？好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把空间也让给别人。好，但是钟坤，你刚刚质疑阿呆，我要质疑一下你，就说你刚刚讲的很好，那大家都看得出来，反正柯文哲几乎是稳战不赔。他从老三现在变老二啊，或者是到时候反正输了总统也赢了立委也扩大了地盘，但如果是这样子，柯文哲这样的盘算，那不就是违背了？假设哈，我们刚刚讲说，为了台湾的第一最高上限，第二个至少下架民进党，这是多数人民的共识。那显然，如果今天柯文哲做这样的一个自己民进党的利益的盘算，对未来他过地盘的扩大，那显然就是不管老百姓的心声。要下架民进党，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你到底如何抉择？会不会继续投给柯文哲？啊，这个我相信现在都是在开放啊，我们都互相对话啊，那这个是我想啊，这个回馈给你的。